二位客人，小女子有礼了。你们复原的李家四合墨，技艺精湛，足可比肩李家先祖，可见黑田家制墨水平不凡，小女子甚是佩服。不过，这四合墨乃是李家先祖于南唐时所做的珍品。自南唐之后，李家的墨经后人精进发展数百年，几经发扬光大。可是你们研究的，这仍然是100年前我们老祖宗的制墨技术。这其中差距，我想也不必小女子多说了吧。客人们远道而来，舟车劳顿，参选之事，等安顿好后再详谈也不迟。来人，送各位客人至驿馆歇息。送东瀛客人至驿馆歇息。不等告退。民女李珍给公主请安。李珍，与黑田家斗墨，你可有把握？民女不敢欺瞒公主。今日黑田家带来的墨品，却是我徽州李家磨坊失传已久的珍品。如今，不仅是李墨，哪怕是整个徽州城，恐怕也无人能敌。你是说，此番斗墨，我大明赢不了？若是今日比试，李墨不得不认输。可距离共墨竞选还有些时日，不到最后一刻，鹿死谁手，尚未可知。这才是徽墨之首的当家人该有的气势吗？何知府到。下官骆文谦拜见公主。启禀公主，于将军有幸带到。起来吧。多谢公主。禀公主，我朝自开海禁以来，商船可由粤港出海至东西2洋，所到之处，商贸繁荣。此次开海禁，独将东瀛排除在外。于将军察知，东瀛黑田家族以交流墨道为名，参加本次共墨竞选。一旦夺魁，便会向我大明提出对其家族开放粤港区域经商权的要求。此事涉及国策，因此特呈书信提醒公主，请公主一定小心。此外，黑田家族与倭寇素有勾连，于将军担心倭寇借机作乱，特命属下前来支援，防患于未然。皇兄此番让黑田家参与共墨竞选，本意为切磋交流墨迹，不成想这黑田家竟另有所图。李珍，若如于将军所说，这番比试，徽墨更是只许胜，不许败，事关我大明的开海国策，你可明白？回公主，黑田家族此番前来，口口声声说他们学的是李家先祖之墨，可如今又以我家失传之墨前来挑衅，无论是为家为国，李家必定万死不辞。公主放心，李墨必当竭尽全力，给圣上、公主一个交代。好，那本公主便拭目以待。那晚人多势杂，未曾能与你好好说上几句话。如今你又重回了菊将军麾下，也算是达成夙愿，恭喜你。
我还哪敢有什么夙愿？唯有报恩罢了。对于于将军，于你，亦是如此。你今后有什么打算吗？我奉将军命令而来，在共墨竞选前提防倭乱。况且于公于私，我都该协助你入李墨，渡过难关。所以接下来如果有任何的需要，尽管吩咐我便是。至于以后倭乱未平，你自己多多小心。明白。你去哪儿？我往那边走。那我往这边。阿姐，文谦拜见阿姐。阿爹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快让阿姐看看你。哎呀，没变，没变，还是那么英武帅气。阿姐见到你，真是太高兴了。来，你看看，你快看看。自打你离开以后，这一后生里里外外所有的物品摆件，我都未曾动过一分，就等着你回来呢。如今你既已归来，这一后生也该物归原主了。阿姐，虽然这一后生未曾变过，但对文谦来说，却是沧海桑田，所以就不要再归还给我了。一后生由阿姐执掌，甚好，甚好。行，阿姐听你的，快来坐。哎，来，喝茶。多谢阿姐。怎么了？阿爹，虽说这段时间你在战场上杀敌，但你可知，你身上的血腥气，倒比3年前少了。长大了，还是阿姐懂我。哎，吉祥怎么没跟你一起回来？将军身边短了人手，我便叫他留在将军那边。也好。那你这次回来有什么打算？将军让我暗中留意黑田家，我先完成将军对我的嘱托，然后把我们骆家的祠堂修缮一下，把家人的牌位都供进去。见过你姑姑了吗？姑姑呢，垂泪许久，但却跟我说：“文谦，这世上再没有落梦镇，只有离愁坡。”真是世事弄人。
逝者已矣，活着的人却难以解脱。你姑姑如此，你和真娘又何尝不是？这3年来，你每每来信，信中句句都是对真娘的关心。阿姐认为，真娘不是一个轻易会被世俗偏见所困住的姑娘。你既放不下她，如今又是无罪之身，你何不干脆把话给说开了，光明正大的把她追回来？阿姐，其实我见过真娘，我知道这次回来我一定会见到她，所以我准备了一大肚子的话想要跟她说，但到了关键的时候，我却一句都说不出来。我们骆家和李家，我现在只求能够静静的在她身边保护她，护她一生平安就够了，其他的不敢有什么奢望。小心烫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来。爷爷。重来。爷爷，歇会儿，歇会儿，不急，歇会儿再试。你说这试了也这么多遍了，我怎么就掌握不好这四合墨烟台的精准制法呢？我真是……哎，请东叔，这都笑什么嘛？哦，嗨，你们不觉得奇怪吗？黑田家送来的四合墨跟咱们李家的四合墨，无论是色泽度还是油润度，都极为的相似。这说来也奇怪，我们李家的四合墨少说几百年了，黑田家的四合墨它是新墨呀，它不超过10年吧？就算都是极品，那它的区别也应该是显而易见才是啊。我曾听墨商跟我说过，这东瀛墨产量极低，所以他们寻得千年松材比我们要容易得多。索女司女认为，这问题或许出在松材上。难怪啊！李家的四合墨是祖先几百年前所制，那时用松材烧烟制墨，制墨的人并不多，山上数百年、上千年的松材易得。可自宋代以来，墨业繁盛，整个徽州的松材用量与日俱增。如今我们用的松材，最上等的也不过100年。东头先生也曾经有过同样的感慨，正是因为徽墨兴盛，所以才导致这松林稀疏的。那就难怪了。嗨，我一直以为是自己资质愚钝，这巴掌白挨了啊！那如此说来，我们也不算全然落于下风了。且不说这千年松材难寻，就算是有，我们也堪堪和他们打个平手，仍没有胜算。无妨，既如此，那我们比前人更进一步就是了。
音不对还是胶有问题？爹，你莫急，孩儿再去试。眼看理想共没的日子越来越近，对付那个黑田家族的招数一点都没有，我怎么能不急？是。爹，咱陈墨不行，有李墨、潘墨、休宁、一线的墨，黑田家族得逞不了。黑田家族此行来势汹汹，咱们尚难对付，更何况别家。再说，今年选共墨，关乎的不只是个人名声，更是堆墨的尊严。你爹我，好歹也是智墨五杰，这个责任，理应由我担着。三爷，少东家，甄姑娘请您二位到四宝酒楼去，说有要事商量。各位叔伯，甄娘今日邀请大家相聚至此，是想告知大家，李墨将做六合墨，来迎战黑田家族。六合墨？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啊？这制墨合胶，每合便加一重难度，四合墨已经很出色了，要做到六合，怕是更难。甄长史，八爷，哎，做六合墨有几分把握？诸位叔伯，甄娘不敢说这有几分把握，可黑田家的墨，除了技艺精湛以外，还胜在原材料实属上乘。那既然我们在材料上难以胜过他们，那就必须要做出一款比他们技高一筹的墨，我们才有胜算。在这四合墨之前，也没有人想这墨还能够四合。可既然我们先祖可以做出这四合墨法，那我们这些踩着先祖脚步的后来者，为何就不能再向前迈上一步，尝试六合，用六合来弥补材料上的不足，做出一款足以超过四合墨，赢过黑田家族的墨呢？说得好。三爷爷，哎，丫头，您来了。说得好，佘三爷，三爷爷，哎，三爷，快坐，快，诸位请坐，坐。都听到了，我都听到了。比先人再往前多走一步，这个想法好。老爸，我一辈子不服你，不服你们李家，可你有这么一个好孙女，我是不得不服呀。来之前，我一直在想，全徽州做墨的人里，属我岁数最大，我得捋直了这把筋骨，替晚辈们把责任担下来。可是听了丫头这番话，我陈继儒自愧不如，自愧不如啊！六合墨若成，便真是合古今之大成，必为千古传世之作呀！老爸，此番陈墨甘拜下风。不过丫头，哎，时间紧迫，能不能做出六合墨，已经不是李家一家之事了。你若有什么难处，千万别瞒着三爷爷，还有在座的各位啊！哎，三爷爷，您来的正是时候，甄娘正想向您开口呢。哦，想让三爷爷帮你做什么？这六合墨调胶是重中之重，而我知道君山叔最善教法，所以我想向您借君山叔一用。这调胶便要进你们李家的合墨间，你就不怕我们陈家偷师啊？三爷爷，您又说笑了。哎，
真娘要做这6合墨，其中也有天合、地合、人合之意。今日请诸位叔伯前来一聚，除了告知大家李家要做这6合墨以外，也是想让各家能够相助李家，众家一心，将这6合墨制成。天合、地合、人合，这句话便是个好兆头。金山，莫给咱们陈家丢了脸面啊！是。多谢三爷爷，多谢君山叔。客气了，这边。李家姐姐，潘墨如今虽已落寞，但几百年之前曾与李墨齐名。李墨若有需要，我愿将潘家祖传手稿奉上，助李家姐姐做成6合墨。好，好啊。若谷，快坐下，快坐，坐。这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我西家没有别的，只有一套祖传的10灸10杵，制出的墨团能够更光润些，造出的墨也会更黑更亮。如有需要，尽管拿去便是。好啊，好啊。真娘替李墨，多谢诸位叔伯。丫头，别只顾着高兴啊！这次供墨算是三爷爷让给你的，等到下一次，三爷爷定要与你，还有你爷爷，一争高下。老爸，哎，这个月敢不敢应啊？敢。这是老哥俩。不行，再来，再来。老爸，这个能用得上。好东西啊！爷爷，三爷爷，快来看看这烟，烧成了。成了。爹，大哥，自落寞遭难至今，终于可以把爹还有大哥接回这祠堂。今日我也可以以骆文谦的身份，堂堂正正的祭奠你们。那天我和爹一同回到徽州，第一次来这祠堂祭拜。那天啊，爹一直在告诫我和大哥，万万不能辱了落寞的名声。而造化弄人呢，毁了落寞名声，毁了骆家家业的，爹，大哥，今日文谦重修这骆家祠堂，为的是从头来过。如果爹和大哥在天有灵的话，便一同协助文谦替骆家赎罪。
也必有我们骆家有重振之时吧。不过，您当真不进去看看？这里是骆家祠堂，我如今是李丑婆，为骆家人，何必进骆家祠堂？可100年之后您，100年之后，自有狗儿替我这个老婆子料理后事。你呀，不必替姑姑操心。文倩明白了，但无论您是当年的骆梦真，还是现在的李丑婆，您永远是文倩的姑姑。我们骆家墨业传承数十载，如果这些技艺真的随着骆家败落而失传，实属可惜。但侄儿知道姑姑一生挚爱墨业，也是骆家在世间的唯一传人。侄儿有一个不情之请，我想要重建骆墨，不需要多大的排场，也不需要多大的门面。侄儿只想和姑姑潜心学习制墨，来赎我们骆家曾经的罪过。世间万物，兴亡总有定数，何必纠结于断了这一家一墨的传承？你爹爹做下那般罪恶事，落墨的气数就已尽了。当年的骆梦真也早已死于那场大火之中。你又何必讲究？文倩从小看到爹爹、姑姑，还有大哥，一心研习制墨技法，只是想到这落墨的技艺即将失传，实在是有些难过。制墨的技艺是给人用的，只要有人还在用，在钻研，在革新，落墨的技艺便不会失传。从前，骆家愧对李家，如今，李家在和黑田家斗墨，担负着全徽州墨业的责任跟期望。这个是姑姑这几年间整理的落墨书稿和墨方，你拿去交给甄姑娘，多少为李家助一份力，这才是赎我骆家罪孽的法子。从今以后，落墨便融在李墨里头，只要李墨还在，落墨便不会消失。这是我们骆家的墨方。这真是我们骆家的墨方。文倩替甄娘谢过姑姑。文倩，甄姑娘是个好孩子，姑姑知道你喜欢她，
可是在我看来，你们二人终是有缘无分。几十年前，姑姑也跟他一样，一腔热血，满怀希望。唉，只是后来都成了空，成了空。啊，这些书稿和墨方，不光是我代落寞赎罪，也算是姑姑的私心，想看着他在制墨这条路上越走越高，越走越远。你没事吧？烫着了。我没事儿。青苔漫过世界雨。不行，你这还红着呢，你等着，我去给你拿药。窗棂悬着去年枝，茶几在袖口开出千里。用它吧，我一直都带着。烟丝绕梁袅袅去，细数又是天间的游戏。泥锤结束这年轮，又把痕悄然蜿蜒成溪。远山墨色如一眉间雾气，好风有一处心河安逸。这3年，我把这胭脂墨已经复原出来了。等你这罐用完以后，记得去墨轩领2罐新的，无论是烫伤、刀伤，都管用。那我也舍不得用这一罐。你复原的那些墨都不及这一罐，因为没有这一罐，不仅能疗伤，也能疗心。你今天怎么突然来了？这是我们骆家的磨坊，姑姑让我给你，或许能帮得上忙。婆婆让你给我的，这个是落寞的磨坊。这是我们骆家的磨坊。但是姑姑说，那年那场大火之后，罗梦真就死了。她现在姓李，可我又不太懂这些，志不在此。但是姑姑有一句话说得很对：如果有朝一日，落寞融入到李墨的话，才能继续100年、1000年的传承下去。帮我谢谢婆婆。姑姑还说，
说虽然这几年和你见面并不多，但知道你一直在通过狗儿，暗暗地给他送钱送货，他很感谢你。但他还说，他有愧于李家，没有吃斋念佛终此一生，在佛前为李家祈福。过去的事情，我跟娘还有爷爷都不想再提了。过去，就让它过去吧。这些年你在西南过得很辛苦吧？不辛苦。大赦之后，我回到了军中，回到了于将军身边，他给我谋了个差事，日子算是过得去。倒是你啊，你很厉害，这些年一直在全力地支撑着李默，而且不光京城、蜀中、山西、河南、岭南，都有你的分号。果然是真长史，真厉害。你都知道？啊，都知道。这几年和阿姐一直保持联系，可是每次联系呢，都忍不住多问一些关于你的事情。这3年，翠小姐姐也一直在帮我，想必其中也定有你的嘱托。真娘，这几年我虽然不在，但我心里一直放心不下你。文倩，我现在一心只想把六合墨治好，无暇顾及其他。懂，我懂，我懂。我去看看娇，别再熬废了。哦，你先忙。好胶，难得的好胶啊！爷爷，这胶合得墨吗？当然合得。景东，这娘，你们去将陈三爷爷、启春爷爷还有胡会长他们请来，咱们齐心协力，一同合这六合墨。爷爷，我还想请一个人来。你想请丑婆过来？是，昨日婆婆将落墨的手稿全给了我，里面的合墨技法，着实让我惊叹。我听闻婆婆年轻的时候，无论是变墨还是合墨的手艺，完全不输您，还有陈三爷爷。所以，我想把婆婆请来，助我们李家一臂之力。他把落墨的手稿给了你？没错。景东，叫不叫他来，由你定吧。爸说，景东即便心胸再狭隘，此时此刻也不敢因私废公。真娘，去吧，请他来，我也去把陈三爷他们请来。哎，那真娘去了。哎，我去吧。你一宿没怎么休息，你好好休息一下。骆东家，这娘，我看他有一把子力气，
你就留下来帮我这个老爷子一把，可好？本谦任凭八爷差遣。你去请人吧。跟我来。哎。八爷，我为您请个郎中来瞧瞧吧。不必了，我自己的身子我自己清楚。不知八爷把文谦留下来有什么事情？骆东家，我把你留下来，是想跟你说说你跟真娘的事儿。小妆映铜镜，胭脂成